今天的表演团队来自不同的国家，有着不同的文化、风俗、习惯，不同的语言文字，但是他们所传递的幸福、快乐、欢喜都是一样的。是的，生命本质是幸福，生命即幸福，每人具有幸福、快乐、欢喜的天性。只要你、我、他都幸福了，世界家自然就实现了。这些青年都是国际热爱大自然促进会各国分会的志工，也都是热爱大自然文化的推广者。他们有着共同高尚的目标，为了世界早日成一家，学习、牺牲、奉献、付出，燃烧自己，照亮别人。是的，从他们每个人都可以展露出灿烂般的笑容，我们可以深深感受到生命应懂得付出、奉献而美丽。今天最后的压轴演出，由印尼花香大自然快乐操教练团，要以大自然快乐操为我们带来这首《人的大自然之美》，让我们掌声欢迎。
谢谢印尼花香大自然快乐超教练团如此震撼人心的演出。我们再一次以热烈的掌声送给他们。